主耶稣他在世上，他行了许多的神迹，五饼鳄鱼，这神迹是个耳熟能详的一个故事，也是主所行的第四个神迹，也是唯一的一个所有的福音书都有记载的神迹。这神迹记载在马太福音第14章13到21节，马可福音第6章30到44节，约翰福音第6章1到13，还有今天我们所读的经文路加福音第9章10到17节。五饼二鱼是一个伟大的神迹，这神迹发生在约旦河东靠近伯塞达的旷野，近年风光秀丽的加利利海的一片大平草与坪，这是一个休闲和灵修的好地方。何况那时正是暮春三月燕飞草长的时分，主耶稣来到这片草坪，原是要与门徒来休息和灵修的，不料众人知道耶稣到了那里，便从四面八方到那草坪来寻找耶稣。他们之中有些带着病人来，有些是专程要听耶稣讲道，也有些人是往耶路撒冷守逾越节的人群。主耶稣怜悯他们，医治他们的病，并向他们宣讲天国的真理。根据路加福音所记载，当时日已平息，这5000多的群众在一片野地旷野听主耶稣讲道，肚子已经饿了，还不想散开。因此门徒就对主耶稣说，请叫众人散开，他们好往四面村里去寄宿找吃的。主耶稣说，不用他们去，你们给他们吃吧。不用他们去，你们给他们吃吧。主耶稣原知道要怎么做，只是要试验门徒。原来腓力是伯塞大人，他熟悉那儿的地理形势，所以主耶稣问他。腓力是个实际的人，他便回答说，就是20两银子的饼，叫他们个人吃一点也是不够的。20银子相等于美金600元，或新币837元，这数目是当时半年的工资。其实腓力想说的是，就是用上半年的薪金也不够买饼去喂养5000个男人，还有其他女人和小孩。约翰福音第6章第8节告诉我们说，有一个门徒，就是西门彼得的兄弟安德烈，他这个似乎是傻的可爱的人，对主耶稣说，这里有一个孩童，带着5个大麦饼，2条鱼，就是分给这许多人还算是了。大麦饼是一种非常粗糙的饼，是穷人吃的，实在算不得什么。鱼则是煮熟的小鱼，用来拌饼吃的。据猜想，5000多人中，不只单单孩童携带食物，但只有这个孩子肯献他所带来的食物，这个小孩子愿意将自己仅有的5个饼2条鱼拿出来交在主的手里，
与5000多人来分享。主耶稣吩咐门徒叫众人坐下，一排一排的坐下，每排大约50个人。主耶稣拿起那5个饼、2条鱼，望着天祝福，祝谢，擘开，掰开，递给门徒，分给众人吃。众人吃饱了，主耶稣喂饱了许多人，喂饱了单是男人有5000人。路加福音第9章17节教导我们，他们就吃，并且都吃饱了，把剩下来的零碎收拾起来，装满了12篮子。约翰福音第6章12节更进一步的说，主耶稣喂养喂饱众人之后，众人吃饱了，主耶稣对门徒说，把剩下来的零碎收拾起来，免得有糟蹋的。主耶稣一方面叫门徒认识上帝的大能和慈爱，来感谢他，赞美他，另一方面主耶稣叫门徒要爱惜上帝所赐的食物。主耶稣俯身拾取一片片剩下的零碎。主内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也要拾取我们零碎的时间，不可浪费。我们要爱惜光阴，要用每分每秒的光阴做容神益人的事。我们要效法主耶稣，也要拾取零碎，我们的生命，我们的时间，我们的财产，这些在主面前都不能浪费。我们要学习在每一件小事上向上帝感恩，就是那些我们认为微不足道的小事，看似小事，看似零碎，却装满了12个篮子之多啊。富兰克林曾说过，若你喜爱生命，就不可浪费时间。罗马书12章1节说道，所以弟兄们，我以上帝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上帝所喜悦的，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。主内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朋友们，有一位名叫孟德尔森的，有一天他到一个大礼拜堂，要参观礼拜堂的管风琴。他向管风琴的管理员，一位年轻人，说道，请给我试弹一下吧。年轻人回答说，不可以，这管风琴只有那些音乐家才可以让他弹，不能随便让人弹。孟德森3次要求，那青年人都不肯。后来孟德森说，我是从很远的地方特来参观你们教会的管风琴，你若不肯让我试试，我就不离开这里。年轻人听了就说，你要试就给你试了。孟德森动手一弹，就发出美妙的音乐来。那时来赴会、来赴主日崇拜的人越来越多，大家对问说，谁在弹管风琴，这么好听，从来未曾听过。以后才知道，这一位孟德尔森
原来是世界大有名的音乐家孟德尔森 （Mendelssohn）。他们的教会所用的琴谱都是他写的。祝您亲爱的弟兄姐妹、朋友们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一部管风琴。你若肯交在主的手中，让主来使用，让主来取用，主就会在你生命中弹出美妙的音乐来，使你成为美妙的人生。祝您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我们身为基督徒，我们应该从这个故事中学习到如何让最小的资源发挥最大的作用，如何让最小的力量发挥最有效的能力，如何最有限的东西来造福更多的人。我们要将这个神迹用在自己的身上，我们就是五饼二鱼，哪怕做最小的侍奉，通过让上帝使用，成为这个世界的祝福。我们个人都有五饼二鱼，但却时常看轻我们所有的。我们常自我安慰，认为自己没有什么恩赐，没有什么才干值得拿来侍奉主。保罗知道人的软弱，因此在写给年轻的同工提摩太时候，嘱咐他不要轻忽所得的恩赐。因此，我们的五饼二鱼不是我们自己拥有，我们是要用它来献给主。五饼二鱼是值得献给主的，我们是否愿意把我们那微薄所得到来献给主呢？主内亲爱弟兄姐妹们，圣经所记载的这五饼二鱼的神迹，给予我们很多重要的启示和很丰富的灵训。简单的来说，第一，五饼二鱼的神迹让我们知道，上帝的儿子主耶稣基督，他不但是一位能使少变为多的主，更要紧的是，他体现我们的缺乏和需要，他愿意供应我们的不足。第二，五饼二鱼的神迹叫我们知道，我们所拥有的虽然不多，但只要我们乐意把所有的献给主，在主的赐福之下，可以叫他奇妙的供应多人的缺乏。第三，五饼二鱼的神迹叫我们注意到，主耶稣基督行神迹，大多是在人多的场合，表明神迹是真实的。路加福音第九章十一节说：“但众人知道了，就跟着他。众人因为看见耶稣在病人身上所行的神迹，就跟随了他。有多少人呢？数目约有5000。”第14节这么说，这是只统计了男丁，加上妇女孩童，应该在万人以上。一方面，人多就需要更多的食物。上帝所行的，主耶稣所行的神迹，就显得更大。第四，五饼二鱼的神迹教导我们，主耶稣基督的救恩会临到每一个愿意跟随他的人。第五，五饼二鱼的神迹教导我们，我们若不变成小孩子的样式，断不能进上帝的国。主耶稣在马太福音18章第3节告诉我们说：“你们若不回转，变成小孩，
的样式，断不能进天国。第六，五饼二鱼的神迹教导我们，上帝的祝福是非常宝贵的。路加福音第九章十六节说道，耶稣拿着这五个饼两条鱼，望着天祝福，掰开递给门徒，摆在众人面前。约翰福音六章十到十一节也有同样的记载，说到耶稣拿起饼，祝谢了，分饼分鱼，按着他们需要的。五饼二鱼经过祝福后，就会源源不断地递到每个跟随主耶稣基督的人的手上。可见上帝的祝福是何等的宝贵，我们的主是祝福，我们的主是耶和华祝福满满的上帝。第七，五饼二鱼的神迹教导我们，主耶稣基督是完全的人，更是完全的上帝。这神迹宣告了一个真理，上帝的儿子神子主耶稣基督是生命粮，宣告了一个预言，神子要被钉，身体被剥开，为人赦罪，为人赎罪，宣告一个应许，领受生命之粮的，也就是信他的人必得永生。这就是福音的中心。五饼二鱼的神迹教导我们，主耶稣基督喂饱许多人，让人们认识主耶稣基督神圣的能力，并确信上帝的慈爱。希腊文这个饱字是指认真的饱，是非常的饱。主内亲爱弟兄姐妹，我们每个人都有这五饼二鱼，那就是我们的生命，我们的能力，我们的恩赐。我们肯不肯献给主，为主来使用呢？上帝所赐给我们的生命、能力、恩慈、机会、地位，若不为主用，有一天主要向我们收回，好像那领一千银子的仆人收回他的一样。主的仆人马丁·路德说，我的手里曾有过许多东西，但是都失去了，不过我放在主手中的东西仍然是属我的。主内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这五饼二鱼的神迹不仅使我们明白，在神迹出现的同时，需要有爱，需要有分享，需要有服侍，还需要有奉献。一般的圣经注解都借此提醒我们，在人看来微不足道的物，只要我们肯将它放在主的手里，便能成为宝贵，成为贵重的东西，使许多人得益。因此，不论我们看自己多么没有才干，多么没有恩赐，只要我们肯将我们所有拿出来献给主，主必能大大的使用它，成为我们和许多人的祝福。这五饼二鱼可能是微不足道的东西，但是在主里却喂饱了五千多个人。请问我们什么时候，在什么情况下，我们才愿意拿出主所给我们的恩赐、才干、钱财来献给主呢？
求主帮助我们，让我们认识到主是我们的主，我们应该尊他为大。帮助我们也认识到主耶稣神圣的能力，也深信确信上帝丰富的慈爱。主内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你只要做你能够做的，我做我能够做的，主耶稣会做我们不能做的。上帝会赐给我们的更新的生命，他会加添我们的能力，他会使到我们的不足成为足足有余，我们的软弱主要使我们刚强。我们要活在主的旨意当中，我们要完成主所要我们做的事，我们要容神一人。亲爱的朋友们，主耶稣是全能的真神，他使五饼二鱼喂饱5000多个人，他奇妙的供应多人的肉体的需要，他补足了人肉体的缺乏，他更关心人灵魂的需要，他关心您灵魂的需要。主耶稣是全人的关怀，他是全人的牧养，他是世人的救主。五饼二鱼的神迹是表明主耶稣是生命的粮。约翰福音6章35节教导我们说，主耶稣说，我就是生命的粮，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，信我的永远不渴。主耶稣为你，为我们世人的罪被钉死在十字架，3天后从死里复活升天，他还要再来。愿您认识这一位救主耶稣基督，来相信他，因信得蒙拯救，得享永生。亲爱的主内弟兄姐妹们，朋友们，主耶稣的恩典是够我们用的，多少的平安做事是因为我们没有到主施恩宝座前求。弟兄姐妹们，如果我们感觉到千斤重担压肩头，生活之中处处在碰壁，信仰路上有许多的杠杆、逼迫和攻击，那么我们就要赶快来到主的施恩宝座前，求主赦免，求主怜悯，求主拯救，求主帮助，得蒙主的怜恤，得蒙主的恩惠，做我们随时的帮助。上帝的恩典够我们用，上帝的恩典是我们所需要的。阿们。主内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圣餐是为基督徒所设，您假如已经重生得救，已经受洗，欢迎您跟我们一起来敬守主圣餐。使徒保罗在哥林多前书第11章第23到29节里面就圣餐的设立做了这样的一个描述，经文说道，我当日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领受的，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，拿起饼来祝谢，就拨开说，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，你们应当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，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，你们每逢喝的时候
要如此行，为的是纪念我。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，是表明主的死，只等到他来。所以，无论何人，不按理吃主的饼喝主的杯，就是干犯主的身、主的血了。人应当自己省察，然后吃这饼、喝这杯，因为人吃喝若不分辨是主的身体，就是吃喝自己的罪了。主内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我们需要自我省察，省察自己的罪。省察那隐而未现的罪，我们在主面前谦卑认罪悔改。我们大家一起低头祷告。爱我们的天父上帝，我们来到主你的圣餐桌前，我们要敬守圣餐。愿主你叫这饼这杯分别为圣。愿主你借着耶稣基督，我们救主的宝血，洁净遮盖我们的罪，教导我们忠于您，委身于主你。祷告奉耶稣的圣名，阿门。主耶稣，他被卖的那一夜，他拿起饼来，他拨开。列门徒说：“这是我的身体，为你们而舍。你们每逢吃，为的是纪念我。”主耶稣是从天上降下来的粮，是生命的粮。感谢主，主为我们的罪被钉死在十字架。我们一起恭敬地来吃饼，纪念主耶稣基督为我们钉死。十架，代替我们的罪。饭后，主耶稣基督照样拿起杯来，主写递给门徒说：“这杯是用我血所立的新约，你们每逢喝，为的是纪念我。”主耶稣为我们舍身流出宝血，主的宝血。能洁净遮盖我们一切的罪，感谢赞美主。我们一起喝杯，纪念主耶稣那超越无比的爱。我们祷告，慈爱天父上帝，我们感谢您赐下您的独生爱子，做我们的赎罪祭，直到。我们能因信得称义，得享永生。求主您借着真理的圣灵在我们心里做工，使我们通过领主你圣餐，越来越能够完全的将自己也投给您的爱子耶稣基督，使我们不再活在罪中，而是在主理里面过着主你要我们过的生活，尊主为大。主啊，坚固我们的信心，因为您永远是我们慈爱天父，您供应我们身体和灵魂一切的需要。感谢赞美主，我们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门。我们一起来唱这首《当转眼仰望耶稣》的诗歌，来结束我们今天早上的崇拜。这首诗歌歌词里面有这么说：当转眼仰望耶稣，定睛在他奇妙慈容，在救主荣耀恩典大光中，世上事必然显为虚空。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。